跟风有风险，孩子需谨慎。这些孩子打小就聪明，孩子们未来可期。从雨天的天气落下颗粒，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，夏天真的是难得可以带你去吃草莓冰淇淋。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，我为你的小梦圆无趣。完美诠释了人算不如天算。我好，我是梦，今天在乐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，背着钢琴说话，别人在玩游戏，我却背着 ABC， 我想要一台大的。Remember。Remember， 有人，爸爸带娃就图娱乐，爸爸在的时候孩子是最危险的。其实没有什么矛盾是解决不了的。你爱我，我爱你，蜜雪冰城甜蜜蜜。你爱我，我爱你。男人就是要对自己狠一点。